浙江嘉兴市一名男子因为抗议强拆，开车闯入镇政府大厅，点燃了车上的煤气罐，引发大火。尽管没有造成人员伤亡，但网友们感叹，生活在中国的百姓只能用杨家式的方法来表达自己的诉求。11月1号上午8点多，嘉兴市永城餐饮服务有限公司负责人谢某身穿写着“只许政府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”的衣服，驾驶面包车闯入王店镇政府大厅，点燃了煤气瓶，大火烧了40分钟，烧毁了2间办公室，没有人员伤亡。他到那政府去了好几趟，政府不理他，那么他就气急了，去了好几次，他们都不睬他，不过他解决问题，那么他气急了，他自己要自杀呀。网友爆料，放火前谢某在网上公布了一份材料，材料显示王店镇政府招商骗资，利用手中的权力侵吞拆迁赔偿金额，导致谢某的公司破产，逼迫他用这个办法为自己讨回公道。而官方的通告则声称，谢某经营的公司没有缴纳房屋租金，被法院判决赔偿2万元，并立即搬离。王店镇的居民告诉记者，王店镇因为强拆，到镇政府上访的民众很多，赔偿问题很多的呀，拆迁不对了，大家到政府去造反的也有呀，上次也蛮多了呢。对此，网友感叹道：“还是杨家的那句话经典，你不给我一个说法，我就给你一个说法，上什么访？上访也没用。”新唐人记者熊斌、王明宇采访报道。